《采桑子》宋·欧阳修。十年前世尊前客，月白风清。忧患凋零，老去光阴素可惊。鬓华虽改心无改，是把金弓。旧曲重听，犹似当年醉里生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十年前酒席宴上我是客人，春风得意前途亮，如今好友相继离去，忧愁疾患催人朽，想起了往事，倍觉光阴流转如此迅速。鬓发虽已经变成了白色，但是我的心没有改变，如今在酒席前仍把酒杯端起，旧曲重听，心里觉得耳熟，就好似当年醉里听。